如果你喜欢手机游戏 Compass 阵地攻防战的话，就不能错过新推出的音乐游戏 Compass Live Arena。游戏中只要随着节拍点击指示，就可以看到 Compass 中熟悉的英雄们在舞台上载歌载舞表演各种歌曲。歌曲收录了原本就很吸引人的英雄主题曲，未来还会新增各种 Vocaloid 的名曲，并邀请了多位活跃在 Nico Nico 的会师 Vocal P、舞者、歌手等创作者加入。在大厅中还会出现最多10位玩家，可以邀约一起玩游戏，还能够聊天交换 SNS 互动。目前官方宣布未来将会跟各种大咖合作，包含静音双子、葛叶、不知火、弗雷亚等豪华的联动阵容。现在就来加入这欢乐的应援吧。